啊，我是小林。昨天晚上是看那个东京奥运会开幕式，看这个股市是瞄都没有瞄一眼。就昨天晚上美股怎么走呢？我都没看。今天早上呢，一打开股票软件，哎呦，不得了，不得了啊！首先看到的是什么呢？首先看到的是美国指数，三大指数，纳斯达克指数。道琼斯指数啊，标准普尔指数，三大指数齐刷刷的涨啊，创历史新高啊，那是不得了啊！已经这个美股已经是走了12年的长牛的啊，这个世界就是这样，用实力来到说明一切啊，谁好谁不行。是驴是马，走出来溜溜。网上现在很多是带风向的，哎呦，这个暗戳戳的大外宣啊，说哎美国也不行呐，哎美国现在什么什么哎政治正确啊不行啦啊，有的我知道很多人也被误导了，美国行得不得了，我告诉你，美国现在坚挺是连续12年都是，哎呀整天说，我告诉你。不知道多少年前了，因为美股是09年涨到现在的，09年就金融风暴跌了一下下，其实人家就是个调整，人家调整完是从09年，都不知道多少年前已经在，哎呦，你看那个中国官媒一直在吹，哎呀，美股很大泡沫呀，喊了12年了。哎呀，还美股有泡沫啊！美股，哎呀，这个什么，川普减税不可持续印钞，川普的时候也说不行啊，然后到拜登上来了啊，也说印钞，哎，说来说去老三套。我刚才奥巴马的时候就说印钞了，说到现在，哎，他们有的人都不懂，然后要被这些人忽悠一下，哦，美国印钞啊，哦，美国不行了，哎呀，行不行你？实力说明一切，人家的企业效益，人家的企业利润，我看那几大金刚啊，什么谷歌呀，什么就是牛啊，就是创历史新高，什么苹果啊这些，啊是吧？人家苹果就随便回收你一个订单，你看那个那些什么果链的公司啊，这个中国给苹果供货的，哎呀，人家苹果就是给一点点零部件采购一下，就是你就是几千亿的上市公司呢。哎，人家这没法比啊，所以美国相当优秀啊。但是呢，就除了就是给美国觉得替他高兴啊，就是觉得这个伟大的国家妥妥的灯塔啊，妥妥的牛逼啊，就是数据啊，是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啊，就是牛啊，人家就妥妥的实际，妥妥实实际际的。啊，成绩摆在那，除了替美国高兴以外，哎，还有就是，出离愤怒啊，也是相当的，也是气不打一处来啊，气不打一处来。为什么呢？你都看现在这一什么鸟样，我就看一下这个中国，现在很多人洗脑洗成啥样子的，都是什么蠢货。啊，都是一群傻逼，啊，都是一群那么爱国小粉红。哎呦，我他妈听一下，哎呀，这个不行呐，那个不行呐，就你中国行，你傻泡尿，你傻泡尿，看看你自己那熊样，看看你那垃圾中国大 A，啊，3000点，十年不是你更久了，是零六年。10月份见的顶吧，你他妈多少年前了？已经走熊多少年了？从07年，到现在多少年了？07年开始走熊的，十几年、15年，暗戳戳15年过去了，还是原地踏步，垃圾的不得了，垃不垃圾？你这个看自己的鸟样，看一下你自己究竟是个什么东西？整天，哎呦，这个美国怎么样？怎么样？哎，这，我就没法说。这一个二个做生意的，还是我有些朋友，你自己没点逼数，看看你那企业都快倒了，
啊，已经他妈每个月都还不上他贷款了。哎呦，整天中国好啊，美国不，就你那德行，难怪你企业要倒闭。我告诉你，就是这样的啊，难怪你那熊样啊，就因为你那文化水平啊，你那分析能力，你那逻辑能力，所以你就该穷啊，你就有，所以有的人不可怜中国人的。啊，虽然我们经常也是可怜中国劳动人民群众啊，就是，又是大洪水啊，又什么的，又非也是被共产党整得要死，啊，确实很可怜，有时候也不，哎，不值得可怜，那是真的是就你们这群熊还熊样，就你们搞的中国共产党是肆意妄为，哎，那就所以也是看到这美股的表现呢。又气呀，啊，又是这替美国高兴呐，也是，这就是灯塔很重要啊，你要有个标准嘛，说也有看到确实这样的国家就是牛，啊，然后这是一方面啊，这美股的又是历史新高啊，这是一个方面，另外一方面呢，我一打开那什么是。中概股的走势看看啦，一拉开个涨跌幅，一看，哎呦我的天呐，我的下巴都掉下来了，下巴都掉下来，真的是活久见，真他妈的活久见，啥事呢？我一打开的，跌幅第一名，你知道我看到什么？好未来。我们这过去这一个月，我们经常说这个整顿教育行业啊，警示风险很多次了，啊，跑了没？啊，听进去了没有？但是我也没想到，搞成这个样子。昨天晚上，好未来下跌70%，哎呦，我没有见过这样跌的。人家就是什么破产呐、啊、倒闭呀、啊、资金链断裂啊，哎呀，我没有见过一个晚上跌70%的。以前什么的什么雷曼兄弟呀、啊，什么金融风暴，我都没有这样跌的。你看什么红色，不，还不是黑色星期五啊，什么？什么美国大崩盘都没有一天跌70%的，那简直是扯了个蛋。其实昨天下午那玩意就新东方在港股已经是跌得很厉害了，跌50%，已经是我有 post 啊，我有 post 的走势啊。没想到晚上，哇靠，这倒下一大片，跌幅第二名。高途教育啊，就是之前的跟随学，那玩意浑水做空它，说它全部是假的，充流量，然后那玩意那个公司创始人，哎呦你看不懂，你看不懂我的牛逼，你看不懂我的模式，哎我模式很好，我哎你们看不懂，你们眼红我中国很牛逼，哎厉害了我的国，就是这个鸟样。一点不会反思自己，或者说，哎呦，这个些人他明知道自己公司造假的，但是他就是这个屌样啊，所以这个国家真的是没有希望，真没有希望，所以高途教育啊，这个好，跟谁学63%，第三名，新东方。哇靠！新东方剩下2块多钱，哎呦，我的天呐，这多少钱跌？说是几十块钱掉下来，我看一下，20块钱啊，1/10，现在2块多，昨天晚上跌54%，新东方啊，还拍成了电影啊，《中国合伙人》啊，是吧？还拍成了电影啊，励志的典型，哎，俞敏洪啊，是吧？你现在你看你那熊样，就是啊，再往下看5幺套啊，也是个做英语培训的，43%，已经不是说几个带头的，现在是昨天晚上是
简直是大崩溃、大屠杀，全扯了个蛋。网易有道也是做点什么在线教育啊，翻译软件，我有用它的翻译软件，还不错啊。网易有道，跌42.81%，瑞思学科英语，哎，都快倒了，这些跌40%，易启教育科技啊，跌38%，精锐教育。已经剩下6毛多了，1块钱都不到，跌37%。掌门教育跌35%，普鑫教育跌33%，美联英语跌30%。还有这个刘力说跌26%，华富教育集团跌23%，宏安教育这个宏安教育是做教材的啊。以前我读书的时候也好多他的教材，宏观教育嘛，什么五年模拟三年啊，不是什么五年高考三年模拟是吧？每个人都做过啊，这个跌21%，红蓝黄啊也凑了个热闹啊，跌19%，达内教育跌13%，哎呦，反正全跌死了一大片啊，我看了一个啥情况，这次就不是说带头了几个跌一点点哦，之前跌个十几个点，我们已经是，哎呦，觉得很不可思议啊！谁知道今天活久见，一个晚上跌70%，那看看怎么回事呗，看看怎么回事，原因揭晓了啊，就是又是。行政手段啊，又来了个什么呢？针对教培行业监管的双减文件已正式落地啊，包括北京在内的多地级市地方教育部门工作人员确认啊，已收到相关文件。就之前的文件啊，之前的文件来的啦。啊，我们也有跟进报道过的，但现在是说是已经落地，那落地跌成这样也是因为按理来说呢，是已经预期过的东西，它落地不会产生这么大的影响，市场也不会说不预期你这个政策会落地，哎，大家都知道了，习报纸这人什么都敢干。啊，他说了要干，大家也不会说预期他不干。应该来讲，还是有进一步的一些批判，或者说什么我再看一下他措辞啊，什么中央全面深化改革委员会进一步减轻义务教育阶段学生作业负担和校外培训负担的意见。会议指出，义务教育最突出的问题。就是中小学生负担太重，哎呦，反正我很不喜欢他这种措辞，用词什么措辞呢？就是他给你一个定性，但是完全他也不是走法律程序，他完全就是给你扣帽子似的这种东西，什么比如你讨薪，他说你恶意讨薪。是吧？然后他这里他说什么？校外培训机构，无序发展，他加个无序，那什么叫做序呢？没有个定义啊？什么叫无序发展？什么你们的管理混乱，这些都没定义的东西的啊？你不你反正你没有营业执照，你按照工商管理程序管就行了嘛。你这个这个，你专门出台一个政策，你这什么意思呢？你本来全部有法律的，你没有教学资格证，你又该罚罚呗，对不对？你该非法经营非法就该是超范围经营超范围经营呗，就该消防不过关消防不过关呗，对不对？你什么叫做管理混乱呢？哪里混乱呢？他没有说，他就说你管理混乱。然后借机敛财，
这个也是很奇怪的，我非常奇怪。我开个店，我不敛财，我干嘛呀？什么叫借机敛财？我就觉得非常纳闷。你批评一个商业机构借机敛财，这是非常奇怪的。我告诉你，你要觉得这是非常纳闷了。喂，我都我开个饭店，我都不用哦，你借机敛财，我都纳了闷了。像昨天那洪水的那玩意儿，说有的酒店涨价，我觉得这个没什么好说的。那就你不涨价，你供给你有这个供需关系决定价格嘛？你批评它没有任何实际意义啊，对吧？你批评它干嘛呢？那它能干嘛？哦，不涨价，然后两三分钟全卖完，是吧？那没有任何意义啊，是吧？就是你这个政府在解决的东西，而你全推到民间来。啊，群众斗群众，这没有任何意义啊。然后，严禁随意的资本运作。你看这个，我资本运作就运作呗。我一个上市公司，我上市，我发行股票发行股票呗。我大家合资嘛，对不对？啊，是不是随意资本运作？这些你很纳闷，你作为一个你比如是律师。或者说是你是做生意的，你没法弄。你看到什么叫严禁随意资本运作？我怎么叫随意嘛？我开个公司怎么随意啊？我谁来入股啊？我要跟谁合作？我为了这股东的利益啊，符合国家法律。什么叫随意了？我莫名其妙的，随意违不违法呢？我就问你。随意是不是一种违法行为呢？啊，比如我今天穿个衣服随意一点，是吧？那随意犯法吗？我就莫名其妙嘛，这是不是啊？那我比如我今天就不穿衣服开录视频呢，对不对？那是不是随意是不是犯法？随意不犯法呀，是不是啊？那么啊，不能让良心的行业变成逐利的行业。我开个店，我不逐利干嘛呀？逐利有错吗？啊，所以良心行业，为什么都是良心呢？你做个饭也良心呢，你去卖个面包也是良心呢，你做什么都凭良心的，对不对？最需要良心的就你这个皮包子，啊，你我江湖我不负人民。你一个国家主席，你都没良心，他妈这么大洪水，你跑到西藏去？你看你的厕所，那么神经病嘛？这是不是？你都没良心，那么你要还教我们做生意的有良心吗？是不是？这有什么意思？你说有什么意思？你跟席包子说没法说，那没法说你跟他真的是，那你现在就意思就是说我们全部不能赚钱呗？你要一赚钱啊，你要随意啊，你逐利。啊，你恶意赚钱，是吧？是不是？神经病呢？这，所以那你怎么搞呢？你不能逐利，所以说跌啊跌死的，肯定这哪能不跌呢？这土地应该跌，啊，要做体什么主体责任呢？哎呀，我都没法看，就这些鸟东西。你说家长减负，有减到负吗？减个屁！我保证绝对减不了负，你要真正减负，补贴，你直接补贴钱那不完了？你看任何一个国家，包括德国，包括日本，包括香港，生孩子补钱，他妈你把我教育培训行业砸了，干嘛呢？那你要省钱，那你把社会上面全部开饭馆的全部关了，哦，就可以，我们就省钱了，全部回家做饭，是不是？
这不乱搞吗？是不是啊？你补贴钱，你把社会结构改过来，那都我家长呢做教育培训行业的，或者说跟教育培训行业有相关的，你给他供货的啊，你做家具的，比如对不对？整个社会产业，你把产业轰掉了，你有问题，你管问题呀，对不对？是不是啊？你可以倡议，作为政府做事没有一点点行政艺术，既不落实学校的责任。哦，现在有的人说啊，老师教学校不教啊，在培训班教。我告诉你，这是抬举了中国的老师。中国的老师，你让他全力100%出力教，他都教不好，体制造成的。你不会说他特意不教，我让他特意教，他就教不好，你信不信？肯定的，啊，人家培训班为什么行啊？体制的优势，人家有 KPI，哎呦，这么一溜的，为什么人家能轰炸式的招到学生有 KPI 呀？这是资本主义战胜社会主义的一个典型。我告诉你，培训班，啊。说为什么习包子趴了呢？啊，他的是个制度性的失败。中国的教育为什么不行？我告诉你，老师和校长不需要对孩子和家长负责，老师和校长不需要对家长负任何责任。你只要不改变这个东西，你永远好不了。中国合伙人里面说的也有一幕也是很清楚的。要评价老师，用学生来评价他。你现在谁来评价老师啊？现在是校长评价老师啊，校长说行行，校长说不行不行，全校长来评啊。那你说能好吗？这不绝对好不了，因为你的这个接受教育的这个受众。跟评价他的是分开了，明白没有？你比如做餐饮，餐饮为什么能做好呢？你吃的这个人刚好就是评价你的这个人，这是统一的。我吃了，我觉得不好吃，我下次不来。但是现在你发现中国的教育行业它是分开的，吃饭的这个人跟评价的这个人是分开的，这绝对好不了。就是我吃的这个饭我不好吃，我还是要吃，因为我不是我说了算，我觉得不好吃，但是你校长说好吃，明白吧？这个种割裂的评价体系绝对是好不了，这是社会主义的失败。反正现在是东升西降，是吧？就不是东降西升啊。啊，你看到美股一天天涨起来，这个中国一天天都被习包子各种乱搞，各种啊瞎搞，给搞下去啊！但是我告诉你，我告诉你啊，这个有一个现象也是这个人呐、跑起来实在是快。有时候你觉得哎呦没有什么事啊，先观望观望，那人家都跑了。你看这昨天晚上跌70%，这个下跌就是因为个个都抛售，个个都跑，个个都割肉，它就跌。所以有时候你不要这个市场啊，大家跑起来，大家那个恐慌起来，那是超乎你的想象的。你不要以为要有这个大家都会很淡定，不是的。这个市场有时候情绪化一起来，你摁都摁不住，摁都摁不住，所以你还在蒙圈的时候，那这整个是大家都在跑，都在崩溃啊，然后你继续蒙圈，这个事情就这样，所以，哎呀，反正就这个股市稍微看了一下，就觉得哎呦，实在太好玩了啊。先聊到这，觉得有点意思，点赞、订阅、分享，拜拜。